给大家一个全文，然后会讲一下以太坊的介绍，然后以及它的我认为区块链的精神，就是因为很多人现在在做区块链，可是其实只做应用，但是那个型都没有区块链的精神，所以我会从前面稍微开始讲起。那不好意思，今天就稍微先看情况，是情况一决定要不要中场休息，因为可能会有点多。好，那我现在在 Suppep 担任区块链工程师，然后我今年刚博士班毕业，然后之前我在UMC 就是做了3年的访问学者，然后也在新加坡 ACC 担任就是实习的研究员这样。然后过去的专长就是安全跟隐私，例如像 differential privacy， 或者说对诸如此类的就不说。Anyway， 那我今天想要从区块链如何达到去中心化，它开始谈起。那这边大家应该很熟，就是这只是一个比特币的起源，就从2008到2010。好，那中心化这件去中心化这件事情到底是怎么样去达成的？其实我们在2002年回过头，在2002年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的数字货币就是电子货币，其实已经开始研究，已经开始在萌芽了。只是那个时候因为无法解决所谓的双花问题，所以很多时候那个时候的研究就停留在一些比较怎么讲，比较理论的基础，像micro-mint、paywall 等等之类的东西。好，那所以那数字货币到底是我们如果要怎么样去生成它，或者说我们怎么样去创造一个数字货币？首先你必须要有一个方式去让你能够生成货币。再来你要解决的是说，既然它是一个数字货币，可以在网络上做传输，你就必须要避免它被伪造、被冒用。再来第3个就是，那钱币既然可以复制，即使我做到了确认是同一个使用者送过来的钱币，可是我也要去解决它不能够重复消费，也就是所谓的双花问题。那最后一点是最困难，就是说我有没有办法有一个方式不需要银行，也就是我不需要一个第三方，我就可以来处理所有的数字货币生成。那所以这个设计的难点就会在于，那我怎么样避免这个数字货币被复制？然后被复制就是你简单的只是 copy 就是网络上封包，你直接 copy 一份。那怎么样避免被伪造？这里指的伪造是指，那它里面的内容或它的价值或是它面额是不是可以被篡改？所以一个数字货币它必须要考虑到这几点上面，然后去做一个设计。那在一开始的时候，无论是最基础的就是会谈到所谓的密码学。那密码学最简单的就是对称式加密，这里指的就是说我有一把 key， 那这把 key 既可以把明文转成密文，就是它就是有一个明文，我就加密就会变成密文，然后解开一样用同一把这样 key。那这件事情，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今天我们在一个房子里面有一个门锁，那我今天我是这间屋子的主人，那理所当然我就拥有这把钥匙，那我就可以打开我家的门进到我家。那同样的，我可以出来把门锁上。那这件事情就确保了，那这个家确实是你的，因为钥匙就代表你本人的一个身份性。那另外，在1970的时候开始谈论到所谓的非对称公司要 RSA。那这个它跟刚刚前面的对称式公司要不太一样的地方在于，它会产生出2把 key， 一把叫公钥，一把叫私钥。那你可以用你的私钥去做签名，然后就会得到密文，然后用密文再用公钥加密过后，然后你可以用私钥解开，我们叫明文。那比如说我们常会说，就是私钥做签名，公钥做加密。好，那这件事情有个好处就是说，我现在不需要就是说跟另外一个人沟通的时候，我们2个必须要共同 share 一把 key， 我们2个可以用2把 key， 一把是公钥，一把是私钥，但是在使用的过程必须非常的小心，就是说私钥只能用来做签名。很多人以为在加密算法里面，他以为私钥也可以做加密，事实上不是。既然有公钥，那用私钥加密过，不是说加密过啦，就是说运算过后的值，你就不可以用公钥去，你就不可以让人家用公钥去解开嘛。如果那是一个秘密的值。好，那在刚刚的公司钥里面，他谈到一件事情，就是说这个身份就来自于你的 key 的主人是谁。那我们现在要讨论的是数字货币，它大概是怎么样运行的。首先，这是一个简单的故事就是说 Alice 今天被发回一个硬币，那这个数字货币它可能会被复制，那如何证明发钱的人是 Alice？ 那既然我刚刚提到的公司要的
的原理和基础的底下，我今天就可以用私钥去做一个签名，证明这个数字货币确实是由我 Alice 所发的，因为只有我拥有私钥，而你爸爸，如果你能够拿到我 Alice 的公钥的话，你就可以把它解开。那这件事情就确认了 Alice 确实是这个数字货币的主人。好，那我刚刚提到，公司钥还代表另外一个就是要代表你的身份，所以 Alice 今天没有办法去否认他给爸爸一个硬币的事实。因为过去如果你只是用传统的密钥在加密的时候，你可能中间被复制，所以说我们所谓的公司钥只能说，当你拥有私钥，你在做签名的时候，这个密文这个签名确实是由你而来，所以说你没办法去否认说这个数字货币确实是由我而发。所以说我们这边讲的是一个不可否认性。但是呢，数字货币虽然已经被 Alice 给签名了，证明来源确实是 Alice， 但是这样的数字货币还是有可能被重新复制，只是被复制的时候是连 Alice 的签名一起被复制，那这就有可能造成这两个都是假设这两个都是10块钱，那这两个10块钱可能一个在水果摊买水果，一个在超市里面买货物，但是大家只认为那这个货币确实是由 Alice 而来，因为他没办法去分辨这两个硬币它里面有哪一种不同，所以这时候我们必须要一个像 sequence number 或者是需要一个流水号来辨识这两笔货币确实虽然都是由 Alice 而发，但这两笔货币怎么样去区分它的不同？那有了硬币的流水号之后，那对于爸爸来讲，他就可以区分一个是12344这个 number 的硬币，一个是12345的。虽然他们都来自于 Alice， 可是这件事情还是没办法去解决，就是说，那谁要来管理这个流水号的这件事情？所以我们需要一个可信任的机构。那这个机构要做什么事情呢？首先当 Alice 有一笔钱的时候，他会去跟我今天 Alice 有100块，假设我要付出1块钱。那我会先去银行，然后去领出这一笔我的钱，我用我的私钥。那银行会在上面大概弄个流水号给他是12345，然后这时候 Alice 把这个12345的这个数字货币给了爸爸，那爸爸可以解开，所以爸爸确认这笔钱确实是由 Alice 而来，但是爸爸并不晓得是说这笔钱在过去有没有被人家花过，所以他这时候爸爸还要做另外一件事情，就是他回头去问银行。这个12345这个序列这个流水号在过去是不是有过消费的意思？如果没有的话，我才把这笔钱给收下来。那把刚刚前面的东西再稍微整理一下，就是因为有公司钥的关系，所以钱币没有办法被伪造，所以然后另外它代表了一种是交易的不可否认性，同时它也代表了这一笔钱是来自于我，所以属于这是一个身份性。但是在刚刚的例子当中，我们需要一个可信任的第三方去管理这个资产，追踪钱币的流向，因为就是为了要避免双花这样的问题。好，那我们今天就是在思考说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去去中心化？我们不需要一个银行来管理这样的一个数字货币。那这就是区块链它最主要解决的，它是一个共享的账本。那我们回头再继续看一下这个例子。一样是 Alice 真的要给爸爸一个硬币，那我今天已经没有银行这个角色了，也就是说，这个12345就必须要透过一个机制来解决这个所谓的双花问题，就是哪个流水号有没有过去有没有被消费过。那你能够做的事情就是，你透过广播，就是说我广播给所有的人，就是我在原本的设计方式是 Alice 直接把钱打给爸爸。可是今天如果是我整个广播，就是说我 Alice 不止给爸爸这笔钱，我同时也告诉所有在网络上的节点，我今天 Alice 要给爸爸这笔钱，那是不是这样的手段就可以解决所谓的双花问题？显然不是啊，因为 Alice 还是可以透过时间差的方式，例如说，虽然我需要透过广播让大家知道说我这笔钱确实送给了爸爸，可是我可以提早先把钱送给 Charlie。那也就是说 ，Charlie 其实在那边其实早就把我这笔钱给收走了，而爸爸最后还是会遭受到所谓的双花攻击。那这就牵涉到一件事情，就是说，那其他人或者说网络上的节点如何去更新这个账本，大家如何去共同巩固一个 ledger 这样。好，
就是这边要谈就是更新账本的时间间隔，会决定是否可以发动所谓的双发攻击。通不了吗？好，可以了吗？可以。好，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虽然假设我们先不考虑所谓的双发问题的时候，假设这中间也没有所谓的恶意的攻击者，那是不是我广播出去了之后，对于 bug 来讲，他就一定可以收到这笔钱？那这个广播这件事情，就是说网络上的节点要怎么样去确认这件事情？是所有的节点都要听到吗？还是超过某个比例的节点要听到？所以说，在一个分散式的一个架构底下，你如何去决定一个事实它是否产生这件事情？你没办法去掌握所有的节点来来去去，在同样都在一个 peer to peer 的 network 的时候，你要怎么样解决这样的一件事情？好，那这个例子是说，那当所有人都告诉他说1、2、3、4、5确实是 bug 的，那 bug 就把这笔钱收下。那显然这都不是一个好的做法。那一样，这就是把刚刚的东西再整理一下。那我们要如何避免所谓的双发攻击？那这个账本的更新间隔应该设置为多少？还有要多少人来验证这笔交易，我才去更新账本？那在我们要设计一个机制去解决这个问题之前，我们要考虑到2件事情。通常我们会先考虑所谓的安全模型。所谓的安全模型就是指，假设右边全部都是节点，那这些节点有没有可能都是被一个人所掌控？好，这就是我们所谓的女巫攻击，或者称之为 spill attack。那另外一种可能性是，有没有可能 Alice 这个人，他不一定是跟下面的人是共犯，但是他可能控制了网络，他可能控制了我这笔交易送出去了。那这有另外一篇 paper 叫日食 attack 吧。Anyway， 好，那所以我们这个时候需要一个叫做共识的算法。那这个共识算法，大家常听到的就是所谓的工作量证明。那这个共识算法是为了它的目的是为了要让大家取得共识。可是呢，这个共识算法不是让大家去互相沟通形成共识，所以它不像 Pesos 或像 Ret， 它有分几个阶段，大家节点彼此之间去做协调、去做沟通。在区块链里面没有这样大家互相去沟通形成共识这件事情，而是这个共识算法，它其实它的最主要的精神是，它是选出一个代表人来描述现在这个整个链上或是整个账本上面的目前的一个状态。那这个代表人要做什么事情呢？他最主要做的就是他要写账。那当然就有人会问说，那如果由这个代表人来描述现状，比如说他拥有写账权的这件事情的时候，我怎么样去确保这个代表人他不会作恶，就是说他不会乱写账？那所以在区块链里面，它会有所谓的奖励的机制，就是说矿工挖到一个区块后的奖励机制来弥补这个东西。也就是说，当我做一件事情，我可以得到利益的时候，我就不需要去作恶，因为我可能被惩罚的成本还比较高。接下来就是说，那如果一个代表人可以选出一个代表人来描述现状的时候，我要怎么样选出这个代表人？这个方式必须要公平。那这件事情应该怎么做？首先，第一个，我们希望说，在验证交易的这个就是说，它在一个工作量证明上面，我要去验证这件事情，我需要让大家去解题的成本很高，然后要让验证这件事情没办法被网络单元里面的数目控制，也就是刚刚前面提到的 spill attack。好，第三个是说，我要提供诱因，让他帮忙愿意验证这笔交易，这样我才写账的时候，我才不会说我乱写账。好，那这时候你要考虑到2件事情，为了要达到前面3个目标，第一个事情就是说，我要设计这个公式算法的时候，那它的解题必须要困难。那解题困难的话，就代表解题的时间会非常的长。那解题时间非常的长，会有什么样的坏处呢？当解题的时间很长的时候，你无法去掌握这个解题的时间的长或短。也就是说，今天可能在网络上某一个节点，它可能已经计算完这个工作量证明的时候，他就故意去等待。其实他解了2个工作量证明。这时候，当某一个人可能发出了就是说我找到区块了，因为在区块链里面，它的设计的机制是区块会接在最常见的区块后面。
时间间隔底下有多少人解题完，甚至于有多少人其实他已经多解了1题、2题，甚至3题。因为当他解的越多的时候，当其中一个人他公布了这个区块，我就可以把他的区块整个篡改、整个改写，因为我算出来的工作量证明比他多2个或者3个区块。好，所以解题时间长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那所以我们希望解题困难，希望时间长，但是我们又希望账本不要被篡改。就是回应刚刚前面就是解题困难的这件事情。所以区块产生的时间就是我希望长，又希望它短，所以最终在比特币白皮书里面，它才定义了所谓的10分钟的这件事情。那另外在 POW 设计原则里面，我们希望说，基于一个公平性的原则，就是说让一般的主机都能够参与去解题，解这个工作量证明，那也不会有人去掌控这个所谓的写账权。那所以这个原则这个方式，它就必须设计是几率要相同。这就那工作量证明其实它相当于我们掷骰子，像这里是一个20面的骰子，也就是说我掷到任何一面，它的几率概率都相同。比如说对于一般的主机，大家都能够参与一个机制，然后这个机制是我是有一个规则让大家一起去玩，我不是说对某个人才有好处。那以这个例子来讲。直到数字小于等于3的人才可以写账本。也就是说，不管我今天算我掷骰子这件事，不管我算力多高，我每一次就只能够掷一个数字嘛。那也有可能就是说我其实派了10个人，甚至派了18个人同时出来掷骰子，掷到以后，反正这些写区块的权利都是我。可是你总是没有办法避免，其实有些人就是比你幸运，他可能掷骰子一次，他就掷到小于等于3的数字。所以工作量证明的设计的精神大概是像这样。好，但是实际上在 Bitcoin 里面，它不是长这样的。实际上它是透过一个hash 这样的一个function，因为 hash function 是一个不可逆的，所以你没办法知道你给它一个 input 出来的 output 会是长什么样子。但同样的，每一个 output 它是一个随机的一个乱数，而这个乱数呢，恰好你就可以把它想成是，它可以表示为10进位的话，它其实是可以表示成一个数字。我就可以透过像刚刚掷骰子那个概念，我要小于某一个数字的时候，那我才代表我解了这个题。那它这边代表的是每个就是这边会有一个特定的一个规则。那你接下来你要解的是，你会用暴力的方式去把每一个数字给带进去这里面，然后希望得到超过连续几个0的这样的一个数字，然后代表你解开的工作量证明。好，所以算力越强的人有机会拥有写账权，但不代表你掌握了很大算力，别人就没有机会，只是别人的几率比较低。那如果解题成功了，我就广播区块。那这边要讲的就是说，刚刚前面我们谈的共识算法，它并不是所有的节点都去形成一个共识，不是靠你跟我之间沟通来，然后沟通去，而是说谁抢到了这个写账权的这个权利，我就拥有在这个时段的这个区块的记账权。那这个东西我就认定它是一个事实。那在挖矿里面其实就是这样，我一个区块里面包了交易，那我算出所谓的当时以后，我可以得到挖矿奖励，那另外我可以得到区块所有的交易手续费。那这就是一个区块链完整的一个过程。那以目前来讲，的设计就是一个区块的产生大概是follow Poisson distribution， 大概命值大概是10分钟。那困难度就会随着区块链的增加而越来越大。那这边的命值不是代表它就是平均就是10分钟，右边是一张分布图啊，就是说有可能20分钟，有可能40分钟，只是那个概率比较低，也有可能甚至于1分钟或几秒钟就找到区块。所以事实上，刚刚的问题如何避免双方攻击，还有账本更新的时间间隔，多少人验证，这件事情就被所谓的共识算法给解决了。可是双方攻击的问题，事实上还是没有完全解决啦。有一种情况就是说，当 A 控制了网络，我就可以控制交易的传输的，在网络上封包传输的 delay 的时间，你还是可以做到双方攻击啊。不过这是比较理论上的基础，这不是实际上会碰到的。好，那前面的部分就是让大家过
解决一个信任问题，就是说我们不希望存在一个第三方，我们希望透过 protocol 的设计，自动的就可以解决这所谓的信任问题。好，那什么是 Ethereum？ 就是Vitalik他是这么描述的，就是说，就是其实 Bitcoin 就相当于是一个 SMT 的 protocol， 就是一般我们邮件在用的那个 protocol 协定。好，那我们需要我们需要设计一个基本的 layer， 然后它能够就是说就是我希望设计一个东西是让我的 application 可以跑在一个信任层的上方。那另外，他认为 Ethereum 他认为 Bitcoin 就是过去支援的是 script language， 这在对于开发上不是那么的友善，所以他在一开始设计以太坊的时候，他就把他的所谓的写合约的这个 language， 他把它设计为是图灵完备的语言，然后所以你可以用比较高阶的语言，就可以在上面进行编程，然后你去写所谓的合约，或者你在上面开发所谓的分散式应用程式。然后这是一张 Bitcoin 跟 Ethereum 的表格，对。那前面这个 creator 指的就是说他们过去的作者是谁啦？那Ethereum的话，可能是Vitalik或者就是其实是 Core Team 里面的那群人。那它的 Bitcoin 里面它是有发行所谓的货币嘛，所谓的 Bitcoin。可是，在以太坊里面，它其实货币的概念是为了要去运行这个所谓的以太坊这个 trust machine， 它并不是真正的货币，它是为了你在上面你开发了一个程式，你会用到以太坊这样的一个 trust layer 的时候，你就必须要在上面去消耗你的货币。那在它们流通性目前都很高。那 currency core 就是这个我讲，一个是 Bitcoin， 一个 BTC， 一个 ETH。那这两个都是目前所谓的中国链。那在 user identity 的方面，他们目前都是做到 pseudonym， 就是说是假名的，不是真的完全匿名。好，那在共识算法上，一个是 POW， Ethereum目前还在 POW， 可是它慢慢会往 POS 跟 Casper 前进的。可能在下一版可能就会换到 POS 了，在下版是确定会支援 POS 跟 Casper。那 script language 的话 ，Bitcoin 的话就是 script language， 然后 Ethereum 的话，主要是 Turing machine， 图灵完备的语言啊，它不是只有 Solidity， 但是目前最通用的就是 Solidity。那 Smart Contract 上面 Bitcoin 也可以的，只是说 Bitcoin 你要用 script language 去做 Smart Contract 就相当于我们在Ethereum上，我们可能在写合约或开发应用，我们在写派上，可是在 Bitcoin 你可能是在写主语那种感觉。那图灵完备它没有，Ethereum有。那 governance 的话，就是目前就是在开发上如何去做决定，如何去做决策，在 Bitcoin 是有所谓的 core team， 那 Ethereum 是由 foundation 那边去决定。那在交易的速度的方面，指的就是说一个区块它所生成的速度，在 Bitcoin 的话大概是10分钟，那 Ethereum 的话一个区块的产生大概是14秒。那在一般的我们说大量的，就是说这种大量的这种电子支付的方面，在 Bitcoin 有所谓的闪电网络，在 Ethereum 就是雷电网络。那这是后面这个 UTXO 跟 Ghost 指的是待会讲吧。好，所以在以太坊里面，它最主要的这几个 component。第一个是它有设计所谓的 token， 而这个 token 是为了让你去使用以太坊这个机器，它不是用来让你去当做电子货币这样去做交易。那第二个是它也有所谓的地址系统，就像 Bitcoin 一样，你从钱包生成了一组公司钥，那我从公钥再去推导成一个地址。第三个是你在网络里，你在 peer to peer 的 networks 里面有所谓的矿工，这些矿工会去帮你验证这些交易，或者是验证这些合约他们执行的状态。那第四个是他们都有所谓的共识算法，比如说回到刚刚前面讲的，在一个没有第三方的一个场景之下，你必须要有一套共识算法来决定你现在的这个账本他们的状态和一致性是长什么样子。那第五个是它所有的这个区块或者所有的这个账本都是一个接一个连接在一起，所以他们都是blockchain的legend。然后第五个是以太坊上它有所谓的 EVM，virtual machine， 然后
让你来写智能合约。然后最后它有一套它的经济的架构，最主要就是为了要去激励这些 miner， 维护这个链的安全性。那这是它的整个 technology stack。下方这个 intern， 对，那最主要它有几个元件啊，这3个是比较重要的。那 Swarm 的话是用来它用来做 storage， 那 Whisper 的话就是节点跟节点之间的沟通，我去做一个讯息的交换的一个协定，就是说区块跟区块之间怎么去做同步啊。那 EVM 的话就是它上面就是跑合约啊，跑交易啊，然后所以它需要 consensus。然后在上面一点的话，你就可以基于在下面这几层上面，你不用对于一个开发者来讲，你查一个希望是你们不需要知道下面底层在做什么，你们只知道这个这些怎么撰写智能合约就好了，那你就可以在上面去开发你的分散式的应用程式。那再上面一点就是前端，你的前端怎么操控你的应用程式？它可能是个 browser， 它也可能是个 web app。那在目前的以色列 client 里面，我们这里讲的底层就指它是一个 flow node， 就是说它有完整的以太坊的所有的功能。那目前它在各种语言上几乎都有。那不过我自己觉得比较流行的应该是 Go 以色列跟 Parity。好，那它能够撰写合约的语言有这几种，就是虽然闪列的题看起来很像 JavaScript， 可是它始终不是 JavaScript， 所以我这里写它是像 JavaScript 的一种合约语言。那 Serpent 是比较接近 Python 的 ，LL 是 Lisp， 那 Viper 的话是这2天2、3天前，对，它就是基于 Python 上又去开发出来的functional的language， 那这个我就没有去看，本身不是另外一个团队有人在做的。不过还是比较推荐Solidity啦，因为它的社群啊什么都比较活跃。好，那以太坊跟比特币它们有哪些相似之处呢？就是说它们一样都有 blockchain 的这样的概念。那另外就是以色列它也是一个公开的，然后不需要允许的一个账本。再来就是说在以太坊上，它有个 proof of work mining 是 ETH 这个演算法，然后它有内建的 cryptocurrency。那它们的相异之处呢？就是以太坊的区块的产生时间非常短，只有14秒，而 Bitcoin 呢是有10分钟。那以色列它这个区块，那个 EMV 帮我忽略掉，那个是我不小心打上去的。它对于 Bitcoin 来讲，一个区块大小就是1 MB， 所以说区块里面能够包含多少交易，就取决于每一笔交易它占了多少个 byte。那也就是说，你能够在一个区块1 MB 的这个大小里面去尽量去塞所谓的交易，那也就代表了一个区块能够容纳的交易数有多少。可是，在以太坊里面，它的概念就不是这样的。目前来讲，这个是我今天查的状态。目前一个区块它所设置的gas limit 的上限就是200万，也就是说，我一个区块是以200万张的 gas 来做单位。那也就是说，当我今天有一笔 transaction， 或是我有一笔智能合约的时候，我可能会需要耗掉多少 gas？ 那反正 total 加起来的就必须要小于这个所谓的200万。也就是说，你有多少交易是受限于你的 gas 的这个 limit 的上限有多少，而不是受限于这种区块的，就是交易本身的 size 大小。好，那在 EVM 上面就可以跑所谓的智能合约，然后还有另外就是它在发放它的 token， 也就是说在发放以特币这件事情上，它跟比特币也是不一样的。它是这么做的，目前的 total 就是所有的以太币目前的发行是长这样的 ，pre-mine 就是它前面预先发行的，然后这部分是后来它就是说有做就是对，然后这个 block reward 是指的就是说，当我找到一个区块，我对矿工给的奖励。那这个 uncle reward 是指我可能在同一条链上，同一个时间点，我的矿工可能同时找到了在同一个时间点都找到区块。那可是，在 Bitcoin 的世界里面，这种在同一个时间找到的区块，会因为下一次区块的接的过程
底下，就会有很多人在同一个时间点都在产生区块。可是如果你今天只选一个最常见的人去往后发展的话，那对于这些矿工来讲并不公平啊！我辛辛苦苦帮你采矿，然后我采出来的全部都是 uncle block， 然后你就要把我砍掉。所以说它在设计上面就是有所谓的 uncle rewards。那这些接在 uncle 之后的区块，最长2个，然后就叫做 uncle rewards。那一开始产生7200万个，之后每年的生成速度就是1800万个以太币。那对于每一个 block 的奖励就是5个以太币。那对于 uncle 的 reward 就是乘以7，4.375个以太币。那对于 uncle reference reward 的话是乘以1/32。那这个奖励的方式在以太坊就叫为 Ghost Protocol。这张图主要是要比较就是 Bitcoin 跟以太元在发行之所谓货币上的不同。那对于整个 Bitcoin 来讲，它就是2100万个比特币，然后按每2000我忘了，每固定的那个区块高度，它的那个奖励会乘1/2衰减嘛，所以它大概是长这样。现在目前大概就是每挖一个区块是12.5个 Bitcoin， 然后可是，在以太坊上面，这就是我们刚刚前面讲的，它预先已经发售了所谓的7200万个以太币，但是它每年它的增长就大概是1800万，是一个线性的增加。那在 ETH 的地址也跟 Bitcoin 的地址在计算方式有所不一样。首先，你的钱包会为你先产生一组公司钥，那你产生一组私钥的时候，是一个32 bytes 的私钥。这时候我用 ECDSA 算法去推导公钥，我会计算出来所谓的66，就是计算出来的结果是64个 bytes。然后根据公钥我要去推导地址的时候，公钥64个 byte， 那我这时候对公钥进行 hash， 那这个 hash 演算法是采 KECCAK256这个方式。那最后 hash 后面的结果是32个 byte， 可是我不要前面的12个 byte， 我只取后面的20个 byte。那这就是所谓的地址的产生方式。那地址会用在哪2个地方？一个是这可能是你账户本身的地址，另外一个就是说它可能是你合约的地址。那这部分是要看最近就是整个就是在以太坊上因为遭受 DDoS attack， 还有所谓的就是 fork， 所以它最近的版本更新非常快。这个还只是这2个月的事情，这是9月，这是10月。那现在其实ONCL已经到1.4.18了。好，那前面提到说，在以太坊上你可以去撰写智能合约。那什么是智能合约？智能合约就是说，你能够透过程式码直接去控制所谓的数字资产或业务流程。那这个合约有什么好处？就是因为程式码对于合约来讲，它具有相同的理解，它不像人类对于一份合约，每个人看的虽然规则写的都会一样，可能每个人理解都不同。那因为是由机器去判读这件事情，所以说它在判读上面就更具有一致性。那再者就是说，对于人类来讲，我们常常会有一些合约是不停的在更新或不停的在修改。可是对于机器来讲，它不管，反正你修改了，我在认定上，我的规则就是一模一样。可是人类可能会因为记忆遗忘或是认知不同，所以常常会产生所谓的法律诉讼。那所以这边提的就是说，合约不会多次更改，有所混淆。第三个是，那既然合约对于这些具有相同理解，他们对于外部资料的看法就会一致。所以说，今天可能是一个油价，或是它是股价，那他看的就是一个实际的结果，他不会认为说这个是高或者是低。对，然后在这边智能合约的智能不是指的是真正的人工智能，指的只是说它能够收到什么条件或是什么事件触发了以后，我就去自动执行某一个业务流程，它的智能指的是这个。那第三个是智能合约，目前来讲它不是真正的法律合约，所以目前没有它不是一个真的合约。那最后就是说，在一般的举例来讲，就像电梯或贩卖机，他们就是里面已经预设了一些规则和条件，所以说它就相当于智能合约的一个例子的。好，那合约如果我有合约跟这种所谓的自动的支付的这种银行
可是，在传统银行上面，它有控制和对账的能力。比如说，一般的用户无法从外部去检验，现在我们可以检验我们到底有多少钱，可是我们没办法去检验，就是说银行内部是不是到底有这么多钱，或是它所有的账本是如何去更新，我们没办法去检验。可是，在智能合约上面，因为所有的记录都记录在链上，所以说你就可以回头去验证。那所以它的透明度也相对来讲就比较高。那这个优点的话，就是说对于一样回到前面第二点，就是说对于利益关系的双方而言，这样的条件就是彼此透明可见。而缺点的话，就是说，那我可能就丧失了我部分的隐私。好，所以说在智能合约上面，大家就会想要去解决我怎么样去解决隐私的这件事情。那第四个就是弹性啊，我可以客制化各式各样的合约。那所以合约的执行跟状态大概就长这样，就是我只要收到一个事件，或是我已经设置好了一组规则，那这个事件或规则只要发生了或触发了，那我就去通知智能合约里面的方选，让它去改变里面的状态或是里面的价值。那前面提到说，在以太坊跟比特币的不同处，里面有提到一点，就是说，在比特币里面是发行所谓的数字货币，可在以太坊里面，它其实没有发行所谓的数字货币这个概念，它其实是希望你利用它写好的这个语言和它写好的EVM， 你可以在上面创造出你自己属于你自己的货币。好，那到底以太坊是什么？就是说，比特币当初在设计以太坊的时候，是希望它是一个 virtual 的，而且是一个可 trust 的一个 machine。那也就是说，如果你要去把你的记录或是你的交易运行在所谓的以太坊这个区块链链上的时候，因为我要把你的东西记录进去，会消耗某一些矿工的算力。那这时候我就必须要对你收费，也就是说，他把这个以太坊这个机器当作是一个比较像是一个计算机啊，然后你去用它的时候，你就应该要付费。而这个付费的概念是用所谓的 gas 这个单位来作为一个概念，就是说你运行一个交易或一个合约，你要付出一定的 gas。那为什么要设？那另外有一点，在设计 gas 的时候，也要确保说合约在运行之后能够被停止，因为以太坊当初的设计是一个图灵完备语，所以说它会有所谓的回圈 loop 这样的一个function。那有可能，如果当我的合约设计的不好的时候，我钱就有可能不停的被转走。那有一个机制，就是为了要去保护这件事情，就是说我就只能让你这个合约它有一个 gas limit 的上限，也就是说超过了这个上限之后，合约就会停止了，那就不会永无止境的去消耗资源。那在 Bitcoin 当中，每一笔交易它是需要手续费的。那在以太坊的角度是，他认为手续费应该是决定于你在这个区块链上透过计算所需要的工作量。他认为这样是比较公平的。那举例来说，在以太坊里面可能两个合约大小不同，可是短的程式码可能耗费的 gas 会高，因为它里面牵涉到比较多复杂的计算或是大量的计算。但在 Bitcoin 的世界里面，交易包含的资料越多，占的大小越大，手续费就越高。那我怎么样去计算这个所谓的一个合约里面 gas 要怎么样去计算呢？那我就会根据它的 operation， 然后它有所谓对应的 gas 的 cost， 然后我们去计算。通常建立一个新的合约，就最下面的时候，它所消耗的那个gas 的 cost 也会最高。最近被攻击那个这个概念是，最近就是最近不是最近那一次攻击，就要改一个指令的 cost。改一个指令，我不晓得。我知道最近有调所谓的 gas limit， 因为一直被 DDoS 攻击。对啊，那为了要降低降低上面大量的就是消耗的预算，所以他们就把 gas limit 把它上限拉低。拉低的话，就代表一个合约，就算我在上面执行，可是因为我有 gas 的上限，而且还被压得那么低，所以我很快就停止了。好，那 gas 的价格其实是随市场的波动啊，就是看你自己，就是说你想要运行这个合约，你想要支付的价格是多少？那是以太坊的发布计划。
样。好，那讲一下 Proof of Stake， 讲一下 Proof of Stake， 就是事实上目前在工作量证明上面 ，POW 其实是耗费了大量的算力，因为你不停的在浪费你的 hash rate 这样的能力，你一直在计算一个问题，你只是为了解决里面那个 nux 是多少。那这件事情造成不管是电力上的浪费、算力的浪费，你解的问题本身还没有意义。那为什么我们要用 POW 来作为一个共识算法，怎么样去解决这个机制？那所以Vitalik跟另外一个我忘了那个作者名字，他们就在想是不是有其他的方式，例如说以 Proof of Stake 这样的方式来形成一个共识演算法。那 Proof of Stake 原本的概念是指的就是说，当你在一个链上拥有的以太币越多，而且你拥有的时间越长，那其实相较于其他人来讲，你应该有较高的写账的权利，就是他们认为是应该是长这样的。好，那这就是所谓的 Proof of Stake， 然后第二个是说，他们因为目前我虽然说一个区块的生成是14秒一个，事实上以目前的以太坊的速度里面，14秒的区块里面只包含了5到6个 transaction，5到6个，也就是说1秒也只有大概5、6笔的交易，可能是因为他们最近把那个 gas limit 给调低了，所以说一个区块能够包进去的交易速度就大概降低了，所以很多人就是会在批评区块链的效能或速度赶不上目前，就是说当我有大量的电子支付的时候，你怎么样能够拥有这么高的效能？所以 Vitalik 他们前阵子就提了所谓的 sharding 这样的一个演算法。sharding 就是其实是来自于资料库的一个概念，就是说我透过分区啊，就是说我把矿工分组，就是说我本来其实在同一个时间点只会有一个区块的生成。那如果我今天把矿工分成假设4组的话，那在同一个时间应该照理来讲就会有4个区块的产生，那这个效能照理上就会提升。那好，那这个提升之后，你的 Proof of Stake 应该要怎么样去把它给推行在，就是一样把它加到 sharding 里面去。那他们的目前的做法是说，因为 Proof of Stake 之所以困难，是因为刚刚前面提到了，它必须去计算说你过去拥有多少个以太币，以及你拥有的时间有多少。可是这个共识算法，它不能够说它写在所谓的 Ethereum Client 的这个 code 里面。如果你只是写在一个软体本身上面，它其实不是一个协定protocol base 的一个演算法，所以任何人还是可以去攻击。所以你必须要有一个机制去帮你去统计，到底一个过去这个人拥有多少以太币和他拥有多少时间。那这些事情必须要不受外界所干扰，它必须要是一个在一个沙箱里面去独立去运行这件事情。所以目前 Proof of Stake 看起来它会是另外的一支智能合约。而这个智能合约是一旦我把这个 Proof 演算法给布上去之后，它自动的会去帮你去统计上面这些过去的这些当你有以太币的这些持有的这些 holder， 他们有的时间跟他们的大小，来去决定它在计算它的写账权的这个几率上面，它大概是多少。